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现在为大家示范的关卡是潜能起风上，掌控力量资源。可以看到我用的是火队哈，然后搭配了一只这个蜘蛛女哦，因为我目标是号角跟旅人哦，二选一都可以。哦，接下来我们先来为大家示范这个通关的一个方式。哦，为什么我不把提尔放头？哦，因为攻击力太大了，基本上想要收还收不了手。哦，就像现在这个状况一样。哦，这个基本上这个是威力太大的状况，想留一只都留不了。哦，等一下又来给你个天降。哎呀，我才讲完你就天降，太夸张了吧！哎，我们还是要打。不要哦！天降是一件很可怕的东西。有点难打了，先 K 掉一只吧。现在我们只能在这关除息敌了，没有别的方法了。哦，这个火珠的话，就尽量一 combo 看之类的把它消掉了，不然要除息敌可能有点困难。哦，由于我们刚哦第一关已经没有除到了，所以接下来就只能靠这一关除息敌了。哦，蜘蛛起来了哈。这风化腐蚀有点卡住我了。好险啊，刚刚好而已。看我们把那些风化腐蚀先处理掉再说。
可以的话，哦，红孩儿，对，我没练 CD， 忽然间想到，那就是这样打啦。应该没有必要开到妲己啊。哦，威力是很够的。哦，号角 OK， 号角我们就开妲己就好。啊，避免失手的话，我们一样蜘蛛还是开下去。这个房1000万呢，是不是手上不重要哎？啊，对了，我要一滴一滴打。火珠，每一回合都要打到。哇，有必要这么穷吗？火珠都不给我呀。靠，我没想到火珠，哦，吐血了我。还来，我都要死了，还不给我添加一个火珠。这样有没有火珠？有了吧。刚刚好，好吧，很险的那个一个女人的打法，基本上要靠蜘蛛来挡，然后剩下的再慢慢自己锤啊。因为我不是纯色的，所以打起来会比较危险一点。我基本上每回合都只要消到应该没有问题啊，蜘蛛开下去就 OK 了。以上是这个女人的一个示范给大家参考，谢谢大家的观赏，下次再见。拜拜。